我最爱的比比鸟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三哥，我愿意。以后无论发生什么，我都会一直保护你，爱护你的。我相信你，三哥。Later。三哥，你为什么选择跟比比鸟结婚？你不是说过要永远和我在一起的吗？你这只臭兔子，离我的三哥远点！现在已经没人喜欢你了。三哥，你真的不喜欢我了吗？小五，你快走吧，我已经和比比鸟结婚了。小五，真的对不起，如果我不答应和比比鸟结婚，他就要把你永远变成一只兔子。我实在没办法，只好答应了。以我现在的魂力，根本不是比比鸟的对手，我实在没办法，只好答应了。你要相信我，等我实力突破他，我一定会找你的。